也是考虑到这一方面的问题了，对不对？小伙伴们啊，咱每天关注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啊，一定要把关注点。几人坐？这个车有六座的，有七座的，六座七座咱们都有啊，我们都有。小伙伴们你自己选，但是这个版本只有六座，这个版本没有七座，赤金版本没有七座，大家记好了，赤金版本没有七座，其他版本都有七座。然后第二排还带隐私的遮阳帘，对不对？我们的玻璃本身就是私密的隐私玻璃，出厂就做好了啊，出厂就给大家做好了。现在我们这个配置还添加了一道隐私帘，对不对啊？小伙伴们更隐私了，更私密了，是不是？来，咱们一点关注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。猛禽有车吗？猛禽我们没卖猛禽啊，没卖猛禽。躺下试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最大角度。你们买这种独立电动座椅的车，肯定关心的是最大角度。这个手放这儿啊，这个手放哪儿？放这儿。铁子们，皮质包裹的啊，这个地方它是皮质包裹的，皮质包裹的你就放这儿就好了。这个手放这儿啊，半躺的效果，这是最大角度了啊，这它的角度最大就是这个样子了。小伙伴们能看到吗？啊，就是这个样子。而且我们这个版本它的头枕是加宽的设计，比其他配置都要宽一些，它主打的是豪华与舒适啊，豪华以及舒适。咱们一点关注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啊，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。每天中午都有直播嘞，小伙伴们啊。赤金提车要多久？得定啊，如果你在我们店买，直接把这个车买走，当天买当天提走都可以，都可以。副驾也不能完全放倒吗？副驾它可以躺下来，但是不能完全纯平，不能完全纯平啊。铁子们有没有想看主副驾放倒之后的一个效果嘛？要看咱们公园客播也人多的话，我就去给大家试一下前排第一排它放倒是一个什么样的效果，行吗？啊，来，咱每天关注一定要把关注点。锐际有黑色，有的有的啊，有的有的。我看一下大问题，看看是吧？大家都要看看第三排和尾箱，可以。我把第一排角度给大家看了，我带大家看第三排和后尾箱。摄影师你就在这儿，你就在这儿，我去前排给大家调一下。好吧，电动座椅我都看半小时了，谢谢大家啊，谢谢大家。12下电动调节，这浅色座椅一坐进来就俩字儿高级，铁子们就两个字特别高级，知道吧？来，抖音上啊，这个问题的话你可以单独找我，铁，你可以单独找我，是吧？啊，你是觉得很烦，你就说你们不要再给我打电话了，对吧？啊，你嘣把我拉黑了，可不可以？也可以的呀，铁子们，来，第一排最大角度就是这个样子了，最大角度就是这个样子啊，不能再大了，已经到底了。嗯，这个角度的话，说实话有点长，我的头都睡不完这个枕头啊，大家能看到吧？枕头还有这么长一截，对不对？还是会有点长的，朋友们，这个车啊，它有腰靠的。有腰靠的，有腰靠的，咱每天关注一定要把关注顶起来啊！不会已经很大，这个车已经是最大角度了啊！第一排最大角度就是这个样子，不能再调了，不能再调喽！有没有要看第三排的？要看第三排的，咱们公屏扣播一啊！火锅是不是你？是我是我，我白天卖车，晚上卖火锅，通风加热加按摩，第二排带加热啊！第二排是带加热的，看副驾，主副驾都一样的嘛？老铁，主副驾都是一样的，是不是？来扣一的都是要看第三排的，是不是 啊？来，我看一下，第三排和尾箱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没问题，好吧？来，每天关注咱们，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。价格的话，在30万9千8到39万9千8，好吗？这个车是38万9千8，赤金版本。我这个地方，我还能蹲在这儿，啊，它门边边它会有踏板，这个踏板你把脚放上面完全没问题，你蹲在这里完全没问题，是吧？啊，昆仑巅峰现在有什么优惠？现在无论你买标配、中配、高配、顶配，它的优惠都是一样的，12000到14000置换补贴啊，2年3年免息政策，5年或14万公里整车质保，原厂的电动侧面踏板，一个面儿补漆，3年3次免费基础保养，这都是会给大家送的。如果大家想要了解除此之外的东西，你就悄悄的来找我啊，悄悄的来找我了解一下，好吗？朋友们，来第三排能不能练功夫？给大家看一下吧，啊。给大家看一下，我就把这个座椅的话就这个样子，好不好？就这个样子。不是啥呢？啥东西弹我一下，结果是我的夹子。我说啥？子弹来了吗？啊，是，对不对？第一排非常靠后，我还能翘二郎腿。铁子们，空间够不够？啊，
空间也是足够的，我去给大家做一下第三排啊。试车你可以亲自送上车吗？可以可以，铁子们啊，你让我蹲着给你讲车都可以，更别说亲自把你送上车了。这是探险者朋友们，瑞姐 L 现在有什么优惠？瑞姐 L 的话，现在它的优惠是3888，3888，小伙伴们啊，直播间报3888，但是呢，你可以来找我呀，我跟大家说了，你可以悄悄的来找我，对不对？啊，悄悄的啊，悄悄的，咱那个水杯是不是在这儿？水杯是在这儿，我喝口水，喝口水，那嗓子都得冒烟了。这个座椅它可以自己飞起来，铁子们看到了没？座椅老听话了，自己动。啊，自己动的一个座椅。对，欢迎新进直播间的朋友呢。我们的展厅呢是在重庆市渝北区汽博中心安博福特 4S 店，欢迎大家来试乘试驾。对，你六座的话就可以从中间这个地方走过去了，朋友们，非常的方便。而且飞起来之后呢，你也可以从边边这么进来，从中间这么进去，对不对？也可以啊，来给大家展示一下，把你取回家可以送我一辆不？可以啊，可以的呀。你多给点彩礼呗，我用彩礼去买一辆，行吗？铁啊，我觉得可以，是170，穿个平底鞋是170。大家再看这个第三排，我的脚轻轻松松放这儿，你别说，咱那二郎腿都能翘吧？可以翘吧？可以翘，没有问题。哎，再给大家展示一下，咱们整个盘腿坐，能不能盘腿坐？可不可以？铁子们，你们要理解一下，它不是 MPV， 它的空高就只有这个水平。啊，如果大家觉得我要是在这个抖音上留了我的联系方式，他会骚扰我怎么办？对不对？点开咱们榜二，朋友们，榜二是我的账号啊，你们就自己来找我就行了，自己来找我啊，自己来找我，就单独找我一个人，就不找他们了啊。你们要买车的话，有任何问题咨询榜二，安博福特悠悠啊，安博福特悠悠。来，嗯，瘦子可以，我虽然很瘦呢，但是我可长了。老铁们，你不能忽略我的大长腿呢，对不对？你不能忽略我的大长腿。来看看副驾，稍等稍等啊，稍等。嗯，脚部空间，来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能看到脚部空间吗？这二郎腿都能翘呢，二郎腿都是可以翘的，是不是朋友们啊？完全没问题。那个脚能不能这么放？也可以这么放，也没有问题啊。脚部空间也是非常大的，也是非常大。座椅好矮，这个座椅我刚才还是那句话，因为它是 SUV， 如果座椅给你坐高了，头部空间它就小了呀。头部空间小了，你坐第三排你会觉得这个空间更小啊，更小，朋友们，坐着更压抑，这是实打实的物理知识嘛，对不对？我座椅没有那么高，但是我头部空间大，头部空间大的同时，我是不是觉得比较怂恿，我想怎么动我就怎么动，对不对？如果我头部空间小了之后，我想怎么动还方便吗？不方便了啊，朋友们，不方便了，不方便了。而且稍微再高一点他就不能坐第三排了，我们第三排1.8米的人都可以坐啊，1.8米的人都是可以坐的。最尾了还得了，我们的第二排第三排座椅里面靠背都有钢板，都有钢板，安全系数比别人要高一些啊，比别人要高一些。来，咱没点关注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。嗯，好，骚扰你，不要骚扰我啊，老铁们，你们就正儿八经有什么问题可以问我。你说我每天吧，我事儿也挺多，对不对？你要是有事没事来骚扰我一下的话，那我这工作咋开展下去呢？对不对，小伙伴们啊？这车没有五座的，没有五座的啊！来，我有大胆的想法，你别有，你不要大胆，铁，你要胆子太大了，你别，行不行？来，我看一下，锐际也有的，这是一个赤金版本，里面要浅色内饰，它只有赤金版本，别的版本都没有啊，别的版本都是没有的。没点关注，咱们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，喜欢五座买七座，放到第三排就是五座，知道了不，铁子们啊？弯腰看看，这弯腰看啥呢，铁子们啊？这弯腰看啥呢？咱不知道呢啊，是不是啊？看到一台福特酷。这个车外观就老好看，那60-70万、70-80万的路虎也是这外观，对不对？咱30多万探险者也是这个外观，是不是啊？让你花小钱办大事，开出去谁没有面子啊？是不是呀，小伙伴们？不知道的人以为这车70-80万呢，其实才30-40万，对不对？你开回村绝对是车里面啊，村里面最亮的一个仔，是不是这样的？来，咱没点关注，一定要把关注点点，看一下地面纯平吗？平呢，平呢，小伙伴们。平的很，大家能看到吧？平
平的平的啊，平的平的，来，没点关注咱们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。嗯，看一下三十三探险者30万9800到39万9800，铁子们六个配置啊，六个配置，2.3T 加11T 重置后驱平台啊，独立铝合金下摆臂，朋友们啊，重置后驱平台打造的，行吗？来，中间放小板凳吗？中间这里不用放小板凳，你坐中间你这脚可以打直了嘛，对不对？你坐中间这个人的话，你的脚是可以打直的。这是六座的，这个是六座啊，六座第二排就是电动座椅。如果是七座，它是232，第二排它就是手动座椅了。朋友们，第二排它是手动座椅了。来，关键是没多少优惠，老铁呢，你别单看优惠。你说之前那个 C6 事件吧， C6 它直降9万啊，优惠大吗？优惠9万块钱，优惠指定大，对不对？但是大家买吗？他不买，为啥？大家不喜欢，不合适我。虽然他降了，但是他不合适我，对不对？小伙伴们啊，我这个车虽然没太大的优惠，但是我比同级别的人，我比同级别的车功能更多，更好开啊，价格还更低，外观内饰还更豪华。铁铁们，这个你得去对比一下，你不能光看价格的，一分价钱一分货，是不是？为啥咱这个车出来一年了，它还是这个样子，对不对？啊，我们有那种高定价高降价吗？没有，没有的。我们是定了这个价格，就按着这个价格去卖，知道吧？同样的级别，大家随便去对比。同样的级别，第一，它不会给你做重置后驱；第二，它价格比我高，还不会给你做重置后驱。铁子们，知道了吧？啊，来，我看一下大家问题。嗯，看一眼车。行，那我下来了，我下来了。这个第二排，你按一下它的按键，它就自己动。除了可以电动，它还可以嘴动。怎么嘴动？告诉咱们车机啊，一键操控车机，你说你好福特，第二排座椅复位，它就可以自己复位了。我们的车机也非常好用，方言识别也可以。欢迎新进直播间朋友们啊，欢迎大家。那我去给大家讲解一下后备箱嘛，啊，可以当成林肯来开。这个车真的有品位的人他就会买探险者，说实话。有一些人大家可能需求不一样啊，他30多万，他觉得30-40万这个价格我可以买个 X3， 对吧？啊，但是有些人他就觉得我买探险者我不买 X3， 为啥呀？啊，每个人喜欢不一样，在乎的东西不一样，是不是？小伙伴们，来，大家说的是什么问题？中控看一下，来，中控看一下，看了我们去看后备箱了，好吧？看一下我们就去看后备箱，行吗？来，有多少人是来看车的？小伙伴们，来，看车的咱们公屏上扣波一，看人的咱们公屏上扣波二，行不行啊？铁子们，我看一下大家是来看啥的，看车怎么扣一，看人怎么扣二，行吧？啊，买车送火锅，大家找悠悠买车，我请大家吃火锅。嗯，啊，欢迎新进直播间的朋友们，想要了解车型、了解优惠的话，可以点击左上角的头像，我们去到后台私信我们。对，欢迎新进直播间朋友们啊，我们是安博福特，记住了，我们只有两个字，我们就叫安博，但凡不是安博的，它都不是我们店，不是安博两个字的都不是我们店，知道吧？铁子们，我们在汽博中心。半本安真皮，嘿，爬好，超级爬好啊，就跟初恋一样爬好啊，朋友们，这个真皮的话，它是非常软的，非常软，亲肤透气的一个真皮。来看一下后面，后面给大家看一下啊，来，这是我们的一个探险者啊，朋友们，探险者大型旗舰智慧 SUV 呢，满座情况下，我把我自己装进去，喝了水要打嗝啊，这个车还是。有一点点高的，有一点点高，是不是？来，我给大家把我自己怎么装进去，装进去给大家看一下，好不好？我感觉我像一个那个有缺陷的一样，把我的腿夹起来，就整个人可以坐在这儿的，完全没问题。20寸、24寸、26寸行李箱你随便放，随便放。在我坐的这个下面还有一个储物空间，16厘米，跟我的手机一样深，深度的话跟我手机一样大。朋友们，16厘米，我坐的这一整块下面都是，在这个隔板下面，下面一层还有工具和备胎的存放，都在这个下面啊，都是在这个下面的。来，欢迎新进直播间朋友们，欢迎大家啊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安博福的直播间。我是谁？我是主播悠悠啊，铁子们，大家所熟悉的悠悠，电动调节的第三排啊，喜不喜欢这种电动调节的朋友们啊？一键放倒海尔兄弟啊，海尔兄弟。是吧？可以单独放倒，单独升起来，一起放倒，一起升起来都可以的，都是可以的，对不对？这款我喜欢，喜欢咱就去试乘试驾，感受一下，
啊，不能光说喜欢，你得行动起来呀，得让大家看到你是真喜欢还是假喜欢，对不对？朋友们，来，我看一下大家问题啊，看一下大家问题。我们店在渝北七步中心啊，七步中心每天都忍不住来看看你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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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大家啊，谢谢大家。说实话，我更喜欢在我们店。我们的账号直播，为啥？我的账号直播，我想怎么播我就怎么播，我想给大家看什么就给大家看什么，知道吧？啊，来，咱没点关注点关注，这车是六座的，大家能看到吧？二二二，六座啊，六座。如果你买七座是二三二，二三二，探险者全系标配，六座和七座，但是赤金版本没有七座，赤金版本只有六座啊，只有六座。来，我看看大家什么问题呢？这是福特车。啊，福特车大型旗舰智慧 SUV， 2.3T 加 10AT 手自一体啊， 10AT， 然后呢，我们再给大家做276匹马力的纵置后驱44驱啊，铁铁们，来，咱们一点关注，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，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，能试驾吗？能试驾呀，可以试驾呀。来，我把后备箱讲完，给大家看一下外观，好吧？要不然我讲半天，大家不知道我在讲什么车 ，OK 吗？第三排可以只放到一个座椅吗？可以的呀。可以的，朋友们，来，我放到升起来一个给大家看，哎，左右，哎，它分左右的啊，这个车它是分左右的，你就放到一个座椅就行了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可以的，朋友们，完全没有问题啊，完全没有问题，你就可以这么做，是吧？我这边坐人，我这边放行李，行不行？也行，我这边搬运东西，它也是可以的。探险者它的空间就是这么大，就是这么大。朋友们，就是，包括咱们第一柱上面都给大家做了扬声器的，做了扬声器啊，你再按一下，它就放倒了，看见了没？它就放倒了啊！来，锐界有五座吗？有五座，我们有一辆黑色五座现车，当天买当天提走。朋友们，来，长度、宽度，哎，这个样子还挺长的吧？啊，这个样子还是挺大的，对不对？我是168的净身高啊。168的一个净身高，没点关注，咱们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。能拍一下那边吗？是吧？要不然大家也看不到我那个脚怎么放的，是不是？来，这样也可以，那必须得可以。这是第三排，朋友们，第三排啊，第三排，咱们买七座的二三排都可以折叠的，折叠之后它就是一个豪华大床房的效果，带天窗呢。第二排、第三排隐私玻璃呢，后挡风也是隐私玻璃，你要在里面休息，谁知道？没人知道，你可以从里面看到外面，但是咱们外面的人看不到里面，知道了不？铁子们，这脚得45码吧？啥意思嘛？咱这脚看着很大吗？看着很大吗？我觉得不太大呀。那毕竟我有这么高，脚大一点又怎么了嘛？是不是？要是在古代的话，估计我这种都嫁不出去。我这种嫁不出去。第二排能放倒吗？六座不能放倒。来，六座的话，它只能飞起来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飞起来看一下，它不能折叠的。电动的座椅它都是不能折叠的，哎，外面能看到洞子，那你轻点呗，你轻点呀，啊，老铁，你在这车里面打架子鼓呢，是不是？来，我看一下大家问题啊，来，车座椅只有这个样子，只有这个样子升起来，它是不能折叠的，不能折叠的。买车有补贴吗？有呀，有的，我们置换补贴的话有12000到14000，不限品牌 ，QQ 车、奥拓车、面包车都可以来置换，但凡是机动车。啊，铁子们，在你名下有3个月的时间就可以来置换，知道吧？啊，置换我们别的品牌享受12000，额外的。如果你是长安汽车、长安福特汽车、福特汽车来置换我的探险者是额外14000，啊，额外14000，我再给你赠送终身免费基础保养，好吧？探险者没有五座，你买七座放倒第三排，它就是五座，知道了吧？来，啥问题？啥问题，老铁们？啥问题？主播啥时候离婚？你能问点正常问题不？啊，你这人净问一些奇奇怪怪的问题，是吧？来，第二排能向后放倒吗？不能，它只有往后微微放倒，半躺的效果，但是不能完全往后放倒，只能微微的躺啊，微微的躺。铁子们，来，主播多大呀？38，铁子们，38。喜欢我点关注了没，小鲤鱼，是吧？那关注都没点都说喜欢我的话，你们那喜欢可有点虚伪，是吧？我又不是小姑娘了，你们这些把戏骗不到我的，知道不？啊，来，微微是谁？他躺那里，微微就是微微，
啊，微微就是微微，小伙伴们来，38岁呀，38岁，猛禽没有，朋友们，猛禽没有，马自达也没有，是吧？来，直播大姐说了，那还是有，还有一段时间的嘛，还有一点时间，是不是？女大三抱金砖，你们想的可太美了。我卖车的老铁，卖车的可别惦记我啊！卖车的女人不是啥好女人，为啥呢？我的工作，我的生活全献给了我的工作。那一年365天，300天都在工作，不对，360天都在工作，是不是？啊，什么情人节、七夕节，啊，什么圣诞节我都在工作，包括过生日的时候都在工作。你们找这样的女人幸福吗？那指定不幸福。指定不幸福，千万不要找啊，千万不要找，那谈恋爱的时间都没有，是不是？净给工作了，是吧？来，看一下大家，三脚架在哪里？没有三脚架呀，哪里有三脚架？没有三脚架呀，没有三脚架，是吧？没有马自达，老铁们，没马自达呀，是不是？来，谢谢大家，这是有备胎的，在我坐的这个下面就是备胎，这个下面有一层储物空间，储物空间下面。它就是备胎和工具，朋友们啊，来，没点关注怎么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啊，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，能试驾吗？可以试驾的，可以试驾，来，腿打直了就斜着打，其实竖着打直也行，是不是这个样子也行？因为它是1.2米，1.2米的进深，1.2米的宽度，朋友们啊，1.2米的宽度，1.2米的进深，知道了不？真的，这个你搬运行李箱，你过年拉个连珠都可以。朋友们，拉个连珠能不能拉得下呀？可不可以呀？是吧？啊，来看一下大家什么问题了。好，什么问题呢？啊，空间够趴着吗？可以。四驱钛金6座多少？无论是6座、7座，一样的价格，朋友们，一样的价格，359,800。啊，你买标配、中配、高配、顶配，6座、7座是一样的价格。朋友们，知道了不 ？Q7 多少米？没 Q7 呀、啊？要啥 Q7 要 Q7 啊，探险者它不香吗？对不对？来，这是探险者啊，探险者，探险者。嗯，来来来，咱们点关注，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。1.5米怎么开啊？可以开呀，可以开，没有问题。1.5米咋不能开呢？对吧？座椅上下、前后、靠背、腰靠都可以调节的，对不对？你实在不行，你自己整个垫子给自己垫高一点呗。对不对呀？啊，来看一下大家问题，没有货 C 呀、啊。探险者对，探险者后排有多高？这高度的话，就是我能蹲在这儿，朋友们，呜呜呜呜，我能蹲在这儿啊，可以蹲在这个地方，没有问题的，没有问题的。悠别说话，我不说话谁说呢？摄影师说两句，让摄影师说两句啊。有差速器吗？有没有差速器？这个车有，我这个车没有，是那个昆仑版的才有。对啊，赤金版本没有，只有昆仑版的探险者才有差速器啊，没有 GT 啦，我168净身高啊啊！你们这些人真的很机车哎，能不能问点车的问题，好不好啊？来，托森的话，在昆仑版本有托森，昆仑版本399,800啊，399,800，朋友们，咱没点关注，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，这车空间动不了啊，老铁啊！你实在不行，你整个电车，不是那个电车，是那个电车。你们知道我说的是什么电车吧？啊，那个电车的话，你在里面随便动，行不行？啊，这好歹是个 SUV 呀、啊、，SUV 满足不到你。咱实在不行，整个公交车也行啊，公交车也行，是吧？来，咱没点关注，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。嗯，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。下方储物空间看一下啊，储物空间在这儿。在这儿呢，老铁们，在这个地方，我把我的手机放下去啊！欢迎新进直播间朋友们，手机放下去，我再给大家盖起来，是吧？能盖吗？严丝合缝啊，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。你再把它打开，对不对？再给它打开，在这个下面还有一层，还有一层。咱没点关注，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啊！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。每天中午12点半，那啥嘛，那问题太多了，我看不过来。大家没有回答到大家问题，你给我多扣几遍呐、啊！我看不过来，我两个眼睛。老铁们，直播间2000多个人，你们一人一句话，我咋看得到大家的问题呢？是不是？没点关注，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啊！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。哎呦呦呦呦，吓我一跳啊！怎么突然就掉了啊？这个板子是可以单独拆下来的，拆下来你去那个啥，去野炊的时候，
咱们就在上面打打麻将，放点吃的，当一个小桌板，行不行？都是可以的啊，都是可以的。咱们没点关注，一定要把关注点起来。每天中午12:30给大家直播，今天直播晚了，1点钟才播，行吧？来，我看一下我的鞋呢，在后面。那我要下来了，下来切换一个车型给大家讲一下，七座要不要看嘛？七座要不要看？看外观咱们扣波一，看七座咱们扣波二，行不行？看外观咱们扣波一，板子坏了没坏？它就是可以这种拆下来的，可以拆下来的啊，朋友们，它就是这个样子的，不是坏了，它有一个坎，它是架在这里的，架上去啊就可以了，嘿，就可以了啊，来。欢迎新进直播间的朋友们，大家在重庆买长安福特，一定要到安博福特4S。